我变成企鹅，我变成垃圾桶，我变成蘑菇。森林蚊子多，我变成蚊子藏在草丛里，肯定不会被发现。我要来找了。糟了，来不及藏了，我不动了。哎呦，可恶！谁这么没有公德心，居然把香蕉皮扔在地上害我摔倒？不知道要扔在垃圾桶里吗？我扔！啊，脏死了！笨笨，原来你变成了垃圾桶啊！可恶！要不是有垃圾，我才不会被发现呢！哼！完了，我都没有藏，也要被发现了。找到小迪迦了。不对，哪有人玩捉迷藏站那不动的？它绝对是假的。聪明的我才不上当呢。企鹅生活在冰天雪地。丫丫，我找到你了。啊，原来森林里没有企鹅，早知道变成猴子了。这边没有，这边也没有。哎呀，伙伴们，剩下的人到底藏在哪里呀？快悄悄告诉我吧。胖虎最怕蚊子了，看我叮他一口。救命啊！有蚊子！花露水我喷。哎呦，别喷了，是我呀！淘淘，原来你变成了蚊子，露馅了吧？可恶，早知道就藏好不出来恶作剧了。还剩下小雪和小迪迦，他们到底在哪里呀？友情提示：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。我都说到这份上了，总要发现小迪迦了吧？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，难道是……哎呀，就知道会被发现，我还是自己说吧。是这个蘑菇，我踩！找到小雪了，谢谢淘淘。哎呀，我不是说小雪，你不觉得她很熟悉吗？伙伴们也说她就是小迪迦呢。去，好像有点冷。什么？原来你真是小迪迦，不是假的。恭喜小迪迦最后获得胜利，胖虎，你要请他吃辣条啦。好吧，我认输。果然，人有的时候不能想的太多。伙伴们，点赞关注，下期再见了。